为什么迪士尼的片子里总是缺少父母。在迪士尼的电影故事里，常常有个巧合，除了恶毒的后妈，父亲母亲角色也时常缺席。小小年纪的主人公总是要靠自己的努力获得幸福。1901年12月5号，华特·迪士尼，这个改变世界上无数小孩的童年的男人出生了。出生于美国芝加哥，他是家庭的第4个孩子。原本家庭靠着父亲盖房子的手艺，日子过得还算不错。但随着经济不景气，父母决定离开大城市，在小镇里买了一个农庄。爸爸和3个大儿子负责耕地，母亲带着华特和小女儿养家畜。华特父亲是个相当严厉的人，华特的大哥二哥因为用了自己赚的钱买了表而遭到父亲斥责，一气之下离家出走了。到了1909年，父亲生病了，此时三哥罗伊16岁，华特8岁，小妹6岁。无以为继，只能将农场卖出，全家投奔到居住于堪萨斯城的叔叔。为了支撑家计，他和3哥3点半起床，挨家挨户的送完报纸，再赶去上学。中午帮药局送药，或给糖果店打扫，换一顿午餐。下午放学再去送晚报及卖报纸。整整6年，每天700份报纸，风雪无阻的送报卖报。某天，三哥罗伊也受不了，离家出走了。华特成了这个家唯一的支柱。华特在学生时代功课一般般，却很喜欢上学，也接触到了许多故事书及电影和马戏团的表演。他的画画技术也很不错。让华特印象深刻的是一位医生，竟花了5毛买了华特一张画，这对华特的鼓励让他铭记在心。15岁的华特第一次离家打工，在火车上卖东西。16岁随着父母搬到芝加哥，开始学习画画。17岁在谎报年龄下进了邮局工作，第一份工资就买了一台录影机，拍了生平第一部电影。该片剧情是他自导自演的卓别林，在同年的年底参军离家，作为美国红十字救护队的司机运送物资。18岁退役后，他用薪水加上在赌场赌来的钱，一共500美元。独自回到堪萨斯城，开始创业之路。从此，他踏上了艰辛奋斗的电影之路。华特的经历中，他是个很典型的白手起家案例，靠着独立闯荡，一路成长，并且成功了。他非常珍惜这段经历，但这并不意味着他不珍惜家庭，尤其是从小教他识字画画，并且一直爱护他的母亲。当他在好莱坞扎稳脚跟后，他特地在工作室附近买了独栋房给了父母，作为庆祝父母亲金婚的礼物。父母搬进新房后，发现煤气炉有问题，工作室的员工帮忙修理好了炉子，不料真的问题出现在管道。第二天，管家发现他的父母煤气中毒，父亲抢救回来了，母亲却回天乏术。华特因此非常自责。迪士尼的同事们普遍认为，就是这个心理折磨让华特很难触碰父母，尤其是母亲的题材。这也渐渐了成为迪士尼内部的一个传统。